你会开始觉得没睡饱，而在工作上无法集中注意力吗？你会被家人抱怨在睡觉时打呼很吵吗？我们从小就被卡通误导了，打呼其实并不是睡得香甜的表现，打呼声所代表的其实是呼吸道阻塞的警报声。这就像吹奏乐器一样，当气流通过狭窄的地方时，就会发出声音。因此，打呼代表的是呼吸道气流受阻，而呼吸道气流受阻会造成低血氧与睡眠干扰，久而久之将严重影响健康与脑部运作。今天这集内容，我们要跟大家介绍打呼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法，让你和家人从此告别打呼的困扰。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极为常见的睡眠障碍，大人和小孩都会有。如果忽视不处理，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许多慢性病的发生，如高血压、心血管、糖尿病、胃食道逆流、失智、忧郁症等，并且会大幅提高死亡率。因此，睡眠呼吸中止症被称为疾病之母不是没有道理的。如果能有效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你不仅可以控制这些慢性病，甚至可能逆转。睡眠呼吸中止对于发育中孩童与青少年的伤害更大，它会让脸型变丑，甚至还会降低智力与学习能力，出现情绪不稳、过动以及发育不良等问题。今天这集的内容主要是针对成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法，关于孩童与青少年的治疗，我们之后会再做一集跟大家分享。如果你去大医院的睡眠中心接受相关治疗，你可能会陷入一种两难的局面。治疗的选项会跟你遇到的主治医师科别极度相关。睡眠的问题相当复杂，往往横跨多个不同医学领域，因此一直以来，睡眠中心的医师是由部分相关领域的医师采取跨科别的模式来担任。也就是说，你在睡眠中心可能遇到的医师会有耳鼻喉科、神经内科、胸腔内科，甚至精神科等。美国著名的心理学家马斯洛曾说，当你手上拿着榔头时，每个东西看起来都像钉子。如果你遇到的是耳鼻喉科的睡眠医师，他可能会建议你要手术；如果你是遇到精神科医师，他可能就会开安眠药给你；而如果你遇到的是内科医师，他可能会建议你戴连续性阳压呼吸器。那睡眠呼吸中止症手术有效吗？耳鼻喉科最常做的手术是悬雍垂颚咽整形术或舌根手术，也就是把你的悬雍垂、软腭以及舌头切掉一些，来减少呼吸道的阻塞。很不幸，这类的手术预后并不好，许多患者都有开过这类手术，而他们的故事都大同小异。术后有1个月的极度疼痛，大概2个月无法正常进食，然后1年后发现手术没有什么效果。那持续性正压呼吸器有效吗？睡眠中心另一个常见的治疗选项是持续性正压呼吸器。CPAP 其实是相当有效的治疗，但呼吸器需要你在睡觉的时候全程佩戴呼吸面罩或鼻罩，这也是大多数人无法适应的原因。据统计，大约只有1成的患者能够长期佩戴呼吸器，而剩下90%的人则因为无法佩戴，又没有可以接受的治疗选项，最后就什么都没有做。那睡眠呼吸中止症真的无解了吗？有没有比较令人可以接受的解决方案呢？止鼾牙套的使用最早可以追溯到1923年，当时一位法国小儿科医生遇到一些患有小颚症的婴儿，因为舌头后倒而无法顺利呼吸，为了帮助这些小病人，他设计了一种口内装置，这样婴儿的舌头就不会阻塞呼吸道了。这种简单的想法成了止鼾牙套的最早雏形。2005年时，美国睡眠医学会的临床指引开始将止鼾牙套作为打呼患者的第一线治疗方案。止鼾牙套有很多种不同设计原理，其中被认为最有效的设计是下颚牵引装置 （Mandibular Advancement Device） 或简称 MAD。透过将下颚向前移动， MAD 可以改变舌头和喉咙后侧的软组织张力，这样可以增大呼吸道的空间，
防止睡眠期间舌头向后坍塌，从而保持上呼吸道畅通，并减少打呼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由于采用其他设计原理的止鼾牙套，它们的效果和舒适性多半不如下颚前移装置，因此我们在影片中提到的止鼾牙套指的都是 MAD。如果你在网络上搜寻止鼾牙套，会出现各式各样的矽胶牙套或主咬式的热塑性牙套。这类牙套主要是用于运动防护，如运动选手佩戴的护齿套。对于这样软性材料的牙套，已经有许多临床研究显示，它们无法有效地打开呼吸道，当然也无法改善缺氧的状态。甚至有些患者佩戴后的睡眠数据反而是恶化的。由于每个人的齿列与呼吸道阻塞位置都不一样，因此有效的止鼾牙套一定都是客制化的，而且是能够调整的。允许使用者自行调整的牙套比较符合人体工学，佩戴起来也比较舒服。有一篇研究追踪了172名使用止鼾牙套治疗5年后的患者的健康情况，并发表了研究结果。结果显示，使用止鼾牙套后，患者的睡眠呼吸中止指数 AHI 显著降低，而在使用5年后，超过半数的患者可以维持在极佳的数据。至于使用情况，5年来愿意每晚使用止鼾牙套超过6小时的患者，比例高达 91.3%。可见患者对于止鼾牙套的适应性和满意度极高，甚至在5年追踪结束后，仍有 96.5% 的患者希望继续使用止鼾牙套进行治疗。而另一项系统性回顾和综合分析研究发现，长期使用止鼾牙套能显著降低血压。使用止鼾牙套的患者，收缩压平均降低 4.3 毫米汞柱，而舒张压则平均降低 7.75 毫米汞柱。这些数据和案例都表明，止鼾牙套是一种有效且耐受性良好的长期治疗方案。当然，并不是每一位患者都适合使用止鼾牙套。如果你是重度呼吸中止症患者，又有肥胖、糖尿病或心血管问题，这时正压呼吸器暂时还是你的唯一选项。这是因为舌头和颈部的脂肪太多，止鼾牙套无法推开呼吸道。但也不要气馁，你可以采纳阶段性的治疗策略，先遵循医师的建议，开始减重及改善生活形态，你还是有机会能够摆脱正压呼吸器，改戴止鼾牙套哦。长期使用止鼾牙套可能会引发一些副作用，像是咬合改变，或造成部分患者有颞颌关节症候群的情况发生。如果您在使用止鼾牙套后感到下颚关节或脸部肌肉紧绷，可以尝试以下的舒缓运动来缓解不适感。步骤1，将下颚尽可能向前向后来回移动，持续5秒。步骤2，将下颚往后缩，并缓慢吹气吐气，持续15秒。建议每天至少进行2次运动。若运动时有任何不适，请停止运动并适当休息。若您的下颚不适感仍未改善，请尽速咨询牙医师，并暂停使用止鼾牙套哦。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我是马永昌医师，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